吹那个肚子。雄哥水库啊，头五的鱼货，才过完秤，110斤啊。雄哥水库啊，早起的鱼货到现在收杆了，换个水库啊，这个水库下网了，咱这钓点也不行了，钓不了了。雄哥水库啊，收杆上了一条扁鱼，今天分钓点了啊。怕想起心头，又怕痛得不够，最怕孤独独守，又怕孤独会死。